的家乡是句容，之前通勤回家大概要一个半小时到两个小时左右，虽然有地铁，但是也很从南京南站走的话也很不方便，但是现在有了这个沿江高铁之后，我回家仅仅只需要18分钟，真的18分钟太快了，中国高铁真的太快了。南疆铁路呢是西起既有的南京南站，经镇江、常州、无锡、苏州，中到太仓站，全长呢是279公里，设计时速呢是350公里，全线呢是共设8座车站，其中句容、金坛、武进、江阴是新建车站，2018年10月份开工，计划呢2023年9月啊具备开通条件。沪宁沿江高铁呢是我们沿江经济带这个重要交通枢纽的组成部分，也是沪宁通道的之间的第二条城地铁路。